台湾四大母庙台南古都文化歌灯彩绘展览将伫咧2月13暗时启动，分做4大主题，呈现古迹、市街节庆甲传统庆典，展示台南台湾文化，同时以武线观光精神为创作核心。除了歌灯展览，2月16到22嘛将举办为期7天的祈福活动，开放软桥卡求平安。这一次由古迹的学校搭配古迹的庙宇来进行台南市历史文化古都的一个灯笼的创作。那这一次的灯笼呢，我们小朋友呢总共将近全台南市创作了将近1000颗左右的灯笼，让庙宇的灯笼将近1000颗的灯笼能够在武庙包含咱的庙宇内跟咱的庙埕，还有咱外面的红墙都能够。就是能够展示我们小朋友辛辛苦苦的一些创作的一些作品。今年的灯会是2月13号启灯仪式，晚上启灯仪式开始，到隔天2月14号开始，到我们的元宵节为止。这个时间，我们非常感谢我们丽莲国小校长跟我们安排这个灯会的会，它有分高年级、中年级、低年级。我叫做庄雅竹，我今年灯笼的主题是妈祖。我会拿妈祖当主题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妈祖很厉害。大家好，我是雷宝妍，我画的灯笼主题是默娘守城灯笼童趣。那这一次的作品，我觉得比第一次更精彩，然后主题更丰富、更多元。那大部分孩子大概都是以历史文化故事，因为台南是古迹很多嘛，那孩子以古迹为主题的很多，然后还有包括节庆，还有一些特殊的文化，孩子都把它画在灯笼里。